一场大火引发一场持久的纷争，烧了我们的房子的人他就根本就不管，房东租客各执一词，到底谁该为火灾负责？火是谁点燃的，谁引起的，谁就要负这个责任，是吧？大家都要担当一点，我是这样说。江西首档法律服务节目，有请律师，房东与租客的纷争，本周日晚8点，敬请关注。看出来吗？看不出来啊。好醋你要闻哦，我闻闻。好醋你来尝，哈，我尝尝。纯粮酿造无添加，醇香酸爽好醇酿。长康纯酿白醋就是惊喜的味道。湿痛寒虚喝鸿毛药酒，百年鸿毛品质如金。江西都市频道温馨提示：久坐久站容易引发腰椎间盘突出、腰疼、腿疼、坐骨神经痛、椎管狭窄、腰椎骨质增生。呵护腰间盘健康，舒筋健腰很重要。我的腰腿我做主，舒筋健腰好起来。想去哪儿，挺起腰，咱抬腿就走。我这一旦腰椎间盘出了问题，就怕走不了，动不了，痛啊！用舒筋健腰丸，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疼、腿疼、腰膝酸痛。舒筋健腰丸，广州白云山陈李记。好消息，好消息！买补肺丸6盒。立省298元，另送价值319元补肺大礼包一份，更多优惠欢迎进店详询。中药补肺丸专治咳痰喘。张女士，这就是你的房子？是的，是这房子我们自建的，你看去年的时候他就发生火灾，把我们房子烧成这样子了。熊小娜家的房子位于南昌市新建区石布镇的龙岗村，这是一栋3层高的自建房。去年11月5号晚上，这栋房子的一楼突发大火，导致屋内财产被焚毁，房屋也被烧得面目全非。因为那个火太大了，把那个电啊、地桩啊全部烧得崩起来了呀，里面全部是黑的，没法住啊。哦，也没有办法清理出来。对，因为这个他没有，因为我们没有协调好，没有解决这东西，肯定不会清理掉。熊小娜透露，与他们进行协调的是一位名叫欧阳宣平的男子。欧阳宣平是房子的租客。熊小娜说，在这一起火灾当中，欧阳宣平本应当承担火灾的全部责任。但是事发之后，对方却不管不顾，根本没有诚意，导致事情至今无法解决。你的问题是这样的，烧了我们的房子的人他就根本就不管，是不管，因为我也没有办法，只能求助你们这个媒体来帮我们还清事实，帮我房子复原。集结知名律师，提供专业服务，共享法治生活。各位好，这里是江西首档法律服务节目，有请律师，我是主持人胡帅。去年11月5号发生的火灾，到现在已经过去了8个月了，灾后现场居然还保留着，是有什么情况没查清楚吗？按照熊小娜的说法，之所以不清理，是因为这起火灾的责任人百般推诿，一拖再拖。那么这起火灾背后又有着怎样的隐情呢？让咱们跟随律师主持人黄伟接着往下看。火势太大了嘛，全部烧毁了，你看那个都烧得很严重了。你看这个房子，这个梁全部烧的，全部掉下来了，哎，对对对，房梁全部脱落了，你们看。走在面目全非的自家房子里，熊小娜的情绪显得有些激动。据她透露，她家的这栋房子总共3层，除了一楼被彻底烧毁之外，2楼和3楼也都被殃及。楼梯啊，都烧成这样子，这个地桩全部崩起来了，这个锁扶也没用。像这里以前我们是窗户也烧没了，这外面是阳光房，也全部爆毁了。你可以仔细看，这个全部是裂掉了的，是吧？全部是裂的。前面也全部都开裂了。温度太高了，火在蒸，一直在蒸，真的这样子。房屋的2楼原本是熊小娜一家5口居住的地方。这个二
楼本来是我们装修自己住的，你看它这个受损严重也很厉害，你看这个这个东西，这个墙缝全部开裂了，还有一个特别严重的是这里，你看这房子已经，这是主墙，这是主承重墙，你看它的裂缝这么大了，刚刚烧的时候没这么大，现在过段时间它一直在长，就跟一直在长长大这个这个裂缝，所以说这个房是不是危房，我们根本也不敢住。那你现在住哪里呢？现在住，我们是住在外面，我们是租房住。有房不能住，有家不能回，说起这事，熊小娜难掩内心的悲伤。那么这起火灾到底是怎么发生的呢？火灾归来的天带的琵琶琵琶那个都是保那个平家边的时候把得香那一保的你的叫你打了我们叫妈妈在无论去管我你的话说我跟我保护你的时候你的话来烟子嘞。最早发现起火的是邻居肖毛女的儿子欧阳金金。2020年11月5号晚上，欧阳金金发现起火之后，连忙叫醒家人，并通知了熊小娜等人。我就赶回来，就看到那火势就相当相当大，我就人当时就站不住，站都站不住，人都要晕过去。那火势就是看得吓人。回忆起当时的一幕，熊小娜至今仍旧心有余悸。那个火就是跟你说，就是看，真的是说，就是火山火海来形容，就是那样子，人就根本就进不了，人都要走，站了多少米远才能站。我当时看到这火肯定灭不了，我说这样这房子就是直接没了，这火肯定直接灭不了。经过消防队员3个多小时的扑救，大火总算是灭了，可这房子也已是满目疮痍。那么，引起这一次火灾的原因究竟是什么呢？大火被扑灭后，消防部门对火灾原因展开了调查。那个消防大队员问，这个人家都在问这火怎么什么发生的火啊，他自己说蚊香不小心点了蚊香，脚绊到蚊香，绊到那个纸箱上面去了，知道吧，他所以火灾是这样发生的。熊小娜口中的他指的就是欧阳宣平。2018年，熊小娜将自家一楼以每月700元的租金租给了欧阳宣平开设超市。他是给外面这样说，给我们也是这样说。一开始他那天是到外面到铁路上去做那个夜班，他想到那里睡一会儿，他因为那东西太多了，肯定有几只蚊子，知道吗？他就点了一个蚊香在那里。熊小娜说，事后欧阳玄平告诉他，点燃蚊香后自己睡了没多久，便匆匆忙忙赶去工地上夜班，行走过程中不慎绊倒了蚊香，引发了火灾。他自己这样说，这是他自己的原话。不过由新建区消防救援大队出具的火灾事故简易调查认定书显示，起火部位位于该自建房第一层2墙50厘米、居南门2米处，火灾原因系不排除电气线路故障，排除外来火源。熊小娜认为，不管是根据欧阳宣平自己的说法，还是消防部门的认定书，欧阳宣平都应当对这起火灾负责。那我们是这样想的，谁使用谁全责啊，我房子给你使用了，那肯定是全责啊。可像我们人都没在家，我哪里的责任呢，是吧？我又不是旧房，我是新房给你。熊小娜说，事发之后欧阳宣平的态度却让他们不能接受。他就说赔那么点钱，我们肯定是根本就没有办法维修，修都修不了。赔多少？他是说8万块钱。熊小娜表示，事发之后欧阳宣平请人对房屋安全进行了鉴定，鉴定报告显示该房屋鉴定区域的安全性不符合相关规定，显著影响整体承载，建议委托有资质的加固设计及施工单位对该房屋进行加固处理。熊小娜透露，根据他们了解，想要加固维修房屋8万块钱远远不够。我们的本来是一想就是这样的，他把我的房子维修好，反正房源给我能房源好，我里面等于还有一些东西烧毁了，那个烧毁的东西赔我，我们也是只有这样子，我们要求也不过分。熊小娜说，在这起火灾当中，自己除了房屋本身的损失之外，还损失了很多的物品，
因此他希望欧阳宣平一方面将房屋加固维修好，另一方面也要赔偿其他损失。然而对于这些要求，欧阳宣平却避而不谈，摆出了拖延的架势，换了个地方继续开店。因为我们是受害方，是吧？他对他的生活没有造成影响，他也不管，他是天天做他的生意，避而不谈。哎，对，避而不谈，就这样拖着。多次找他们协商，他们都不协调。他还那个强词夺理，他收了人家的房子，他还说那个不知道谁比谁的，他说是真的话。那么，熊小娜一家说的是真的吗？在这起火灾事故当中，谁又该承担责任呢？这个租客现在在旁边这一家重新开了一家，他烧了之后就搬到这里来，就这一家是吗？对对对，他就在这里。火灾之后，在距离熊小娜家不到30米的地方，欧阳宣平的超市重新开张了。当时，欧阳宣平并不在家，他的妻子朱绿英接受了采访。对于熊小娜提到的欧阳宣平点蚊香引发火灾一事，朱绿英表示这不可能，不可能的，不存在的是吧？事实上，对于这起火灾事故当中的责任划分，朱绿英也有些摸不准。你说呢？不用我说，你说呢？是吧？你肯定比我清楚的是吧？那么到底谁该为这起火灾事故负责呢？从我们今天采访的情况来看，消防部门已经出具了事故认定书，但是事故认定书中关于火灾发生的原因表述相对模糊，其表述为不排除电器线路故障所引发。那么电器线路故障究竟是房东所预埋的电路线路呢，还是租客因为使用电器所自己铺设的电路呢？其并未明确。律师主持人黄伟认为，根据消防部门出具的火灾事故认定书，很难给这起火灾事故划定责任。但是根据现场采访的情况来看，作为房屋使用者管理者的租客欧阳宣平夫妇还是应当承担火灾的绝大部分乃至全部责任。因为租客承租房东的房屋用于生产经营，但是既没有做消防验收，也没有配备任何消防设施，其对于这次火灾的发生乃至于火灾造成的财产损失，其要承担主要乃至全部责任。朱绿英表示，火灾的发生完全是一场意外，他们也不想发生这样的事。就是大家碰到这个事没办法，只能这样说，是吧？大家都要担当一点，我是这样说。朱绿英透露，和熊小娜一样，在这场火灾当中，他们也损失惨重。他有损失，我也有损失了，是吧？你那里面也看到了，是吧？损失啊，我都不知道多少，烟都20多万，还其他的东西。而对于朱绿英的说法，熊小娜不能接受。他损失大，这个没跟我没关系，因为这火是谁点燃的，谁引起的，谁要负这个责任，是吧？朱绿英表示，他们并不是不愿意负责。事发之后，他们也提出过多个解决方案，但是由于种种原因，导致问题迟迟得不到解决。其中最为困扰他们的就是熊小娜的房屋以及屋内物品损失如何确定。对于朱绿英的说法，律师主持人黄伟表示，熊小娜屋内物品损失应当由熊小娜来承担举证责任，而房屋的损失也并非无法计算。根据司法实践的通行做法呢，基本上都会提交给专业的鉴定机构，出具专业的鉴定结果，将鉴定机构的鉴定结果作为法院裁判双方责任承担以及赔偿数额的裁判依据。事发至今已经过去了8个多月，当事双方对于赔偿数额的确定以及责任承担方面各有各的说法，分歧依然很大。律师主持人黄伟建议，既然协商不成，熊小娜还是应当尽快的启动司法程序，提交起诉状，申请鉴定机构介入，通过司法途径解决纠纷。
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接下来为您安排的是年代大剧《芙蓉井》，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我的腰腿我做主，捉襟见腰好起来，想去哪儿挺起腰咱抬腿就走。我这一旦腰椎间盘出了问题，就怕走不了动不了，痛啊！用舒筋健腰丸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疼腿疼腰膝酸痛。舒筋健腰丸，广州白云山陈李记。好消息好消息，买补肺丸六盒立省298元，另送价值319元补肺大礼包一份，更多优惠欢迎进店详询。中药补肺丸专治咳痰喘，风湿痛筋骨疼喝鸿毛药酒，肾亏腰酸脾胃虚寒喝鸿毛药酒，疼痛痰湿喝鸿毛药酒，百年鸿毛品质如金。遭遇法律难题随时随地进行咨询，江西二套推出干法智慧法务平台，6秒极速响应，1对1在线咨询，图文咨询，电话快问，视频咨询，贴心快捷高品质。找干法有办法，小程序大服务，江西都市频道干法平台，让法律服务触手可及。和他共度一生是35万个小时，说出我爱你用了240天，牵他的手犹豫了30秒，而遇见他只需要一个刚刚好的机会。江西二套大型婚恋服务平台都市放心爱，在这里遇见美好爱情，优质青年嘉宾，专业婚恋服务，信息真实安全可靠，高效互动，轻松交友。江西二套联袂全省各级行政机关各大企事业单位为青春加油，让爱情发生。关注都市情缘微信公众号或拨打0791-8831-6800，个人或单位均可报名。最残酷的试用选品，不行，差点，这个赞。最权威的实验调查 ，OK， 可以，没问题。最潮流的好物推荐，挑剔还是挑剔。江西都市频道旗下品质电商品牌，都市放心购，都市现场全程监督，更优价格，更高品质，主播同款，无忧售后。不只是买它，是放心买它。都市放心购，你家门口的放心电商。在中国，有2700万听障人士，在无声的世界，让声音被看见。江西都市频道携手江西省残联推出手语主播，以手传声，无障碍收看。每周五晚间8:00，用无声的力量让法律的光温暖无声世界。